品牌是一种标志的识别，也是产品优质的表征。那不管是线上或线下的业务发展，品牌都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拥有多年 e-commerce 丰富经验的 Jack 是如何通过品牌的建立来推动两条不同业务的线上线下发展呢？你好，欢迎收看，欢迎大家收看，欢迎收看上海人访。您还在寻找着理想的室内设计，烦恼着新家的装修，装修价格不透明？ Move Over 就是开启您梦想家园的那把钥匙。成立于2018年的 Move Over 旨在打造透明化装潢市场，性价比超高的一条龙家居装潢，建立室内设计师平台。平台有超过200个专业设计样本与透明的定价，依照您个人的风格、喜好、预算，打造您的梦想家园。Move Over 创始人 Linia 也在马来西亚装潢业获得了多项大奖与业界的高度认可。室内设计师的伯乐，业主们的快乐，尽在 Move Over ID Choices on the Go。点击以下链接以获知更多详情。在 e-commerce 领域打滚多年后 ，Jack 意识到品牌建立的重要性，决定自立门户创业 EZ Idea。推出宠物店跟香水品牌两条业务线的发展，打造属于自己的企业王国。欢迎收看第十季的商海名人坊。你好，我是主持人佩玲。那今天非常开心呢，要向这位嘉宾来学习。我们有 EZ Idea 的创办人 Jack。Jack 你好 ，Hello， 你好。是，那 Jack， 我有了解到哦，其实呢，在我们的整个马来西亚的市场还没有真正走上 e-commerce 的时候，哎，你本身就在 e-commerce 里面工作了。对。哎，能不能跟我们聊一下，为什么你会有这样的远见？当时候在 e-commerce， 就是为什么想要进军到这个行业？刚开始的时候，我们是做微商的，然后呢，就慢慢开始出现那些平台。过后我们就的生意就下滑，然后我们也留意到问题，因为那个资讯越来越泛滥了，所以我们就转型去这种平台，就开始了 e-commerce。 对哦，那你在 e-commerce 必然也累积很多跟别人不一样的经验嘛。那我们都说 e-commerce 啊，其实在后疫情的时代是快速发展的，对对吧？哎，反而你在疫情的时候，你就有转换了一下你业务的跑道跟模式。对，跟我们分享一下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调整。从我们微商到 e-commerce 那种平台呢，然后我们就发展得很快速。过后我们面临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们做的是中国进口的那些产品，这个问题就会导致一个我能卖，你能卖，他也能卖，大家都能卖。对，最后就会造成一个价格战的问题。所以我们就再转型，做自己的品牌。说到价格战，我其实想了一下，价格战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对消费者是有利的，因为消费者可能可以用更便宜的价格买到一个产品嘛。对。但是就你本身做生意、做商业这件事情，你觉得价格战其实对大环境不好，对吗？对消费者而言是好，可是我们做生意，我们要赚钱啊，就是那个利润会很低。对，所以就会面临不够 cover 员工的工钱、租金，然后我们也要囤大量的货。当时候你觉得回忆一下最糟糕的情况是去到哪里？最糟糕的情况就是原本打个比如我进这个是5块的，所以到最后的时候连中国也卖4.5块，所以我就会囤了很多的死货，我要亏着卖。哇哦！而且当时候可能进的都是5块钱的，对，但市面上在卖4.5，对，那根本就是亏啊。对哦、OK， 所以你就意识到说不转型不行。对，那我觉得你很厉害耶，就是你会在面对每一个难关的时候，你都会去想我要怎么突破，这是你本身在商业上的习惯吗？已经逼到来了，你不想也不可以，也必须要做。 对吗？转型对你来说痛苦吗？是痛苦的。怎么说？
因为你从一个习惯的环境转去一个全新的环境，你肯定是不适合的。所以你要去勇敢的面对它，接受它。但是在商业上打滚那么多年，对你来说转型是必然的，对吗？对，一定要去面对的，对不 对？因为每个时代或者每个趋势，你一定要符合它去做改变。我觉得你是一个蛮会观察商业环境变化的一个人。你有给自己做怎么样的训练吗？或者你是怎么去学习观察整个市场的改变呢？我是有看书的习惯，然后我会不停地去上课。哇哦 ，OK， 跟我们聊一聊吧。看书跟上课分别对你有怎么样不同的帮助？看书的分别就是比较慢哦，因为你看了过后，你要自己去幻想或者是自己去思考，而上课呢，老师就会直接告诉你答案啊，很快。那你两条学习的方式都会同时在进行？对。哇哦 ，OK， 那比如说在阅读看书这一块。你会特别去选择怎么样的书吗？还是你有特别喜好的一些作者吗？没有，什么书我也看。哇、wow, ，OK， 就是你是学习不同人的精华，对，然后学不同的模式，自己在从中去调整、消化，找到适合自己的。对。哦、oh, ，我觉得这个很棒，因为我们来到了这个时代哦，大家都追求快和准，所以很少人会在阅读的过程当中像 Jack 这样哦，就是从中去摸索。内化，然后再把它变成适合自己的一种模式，我觉得这个过程很重要，因为它是一个很实在，然后基础会很强的一个学习过程。对。那当然反过来，我们看到 Jack 也是很厉害哦，他会选择两条不同的方式来让自己变厉害变强。另外一个模式就是向别人学习。那在挑选课程或者挑选导师的时候，你有自己的一套选择的方式吗？刚开始去线下上课的时候就没有选择，就是这个也是那个也是试试看。对，可是到最后就找到一个自己喜欢然后可以接受他的那个教育方式的那个，很容易被我接受到。你觉得让你接受跟启发你的导师或者课程，他主要有没有迎合哪些条件，或者它有哪些展现是让你觉得说哇，我真的可以学习的？可以让我领悟到，就是它的可能它的表达方式，我觉得让你有启发，对，让你有一些学习，对，让你更清楚自己的方向。那当然我也理解到呢 ，Jack 是在上课之后开始意识到品牌很重要。对，因为 Jack 刚刚也有说嘛，过去在做 e-commerce 的时候呢，主要是进货为主。可能就是拿产品进来然后做买卖这样的一个过程，可是在上课之后他就觉得品牌建立很重要。跟我们分享一下为什么你认为做自己的品牌才是最重要的。 OK， 其实呢做品牌无论有品牌或者没有品牌都是一样竞争的，可是当你有品牌的时候，你就会有自己的粉丝跟 follower， 那些都也是竞争的，可是我不用像没有品牌那么那种大众化的竞争，我会有我自己的粉丝。有自己粉丝的一个最大优势你认为是什么呀？他比较忠诚会吗？对，因为粉丝如果喜欢你的这个产品或者服务呢，他就会一直延续的喜欢你。哇，我觉得这很重要哎。对，会一直重复的购买你的产品或者服务。那你觉得在开始建立自己的品牌之后，刚刚你提到的这种忠诚的粉丝消费的方式，确实有对你的业务有实际的帮助？对。能不能给我们举例，比如说有没有哪些粉丝是你确实觉得他真的喜欢上你们的产品或服务之后，他就会一直跟随你？比如讲我有宠物店的一个 grooming 的 service， 所以他看到我们的 service 其实很好，可是呢我们又有卖一种猫粮或者是日常用品，所以其实有的产品呢我是卖的比较贵一点的，可是他还是选择来这里购物，因为他不要
他已经是我 grooming 的粉丝了，所以他就不要麻烦还是什么，就一次过在这里搞定。嗯嗯，而且我觉得听你这么说，他更大的一个驱动力是他非常信任你们。对，对吧？对，当他享受了你们公司的一个服务之后，他就会觉得说你们公司推出的其他产品或服务我都是信可的，对，我都是信任的，我都觉得你们会做得很好的。对，哇，哎，这个确实就是品牌的建立跟其他的产品最大的一个区别。对，嗯 ，OK， 理解。那当然，刚刚呢，其实 Jack 就有提到，在 Ezek Idea 里面有宠物店，那其实当然还有其他的业务，我们等一下可以来聊一聊。但是据我所知，其实 Ezek Idea 在创办的时候，你们其实原本是想要走更多条不同的业务。对，哎，先跟我们聊一聊比较初期的一些想法吧。我们开始转型去 e-commerce 的时候，其实有五条线的。So， 当我要转型去品牌的时候呢，我不能够五个也一起转，然后因为有些产品是不符合做品牌的，所以就选择 focus 两个，可是那三个还是在走着 e-commerce 的。哦，所以换言之 ，Ezek Idea 还是有五条业务线，对，只是说你们现在可能用线上线下不同模式在跑的是。会集中在两个。对。哦、oh, ，OK， 哎，那我觉得很不错啊。也就是说，你们公司在发展业务的时候，你们其实做了很清晰的一个分配。对。对吧？对。OK， 那我们理解到说呢，现在在 Ezek Idea 里面有两条的业务线，就是线上线下同时发展。对。我们先聊聊宠物店吧。可以。是。宠物店为什么会想要用这种方式在发展呢？就是线上线下同时在做。宠物店一开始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做 e-commerce 是我们拿不到那个 食品，因为、很多品牌呢，他们都有自己的线上的销售，所以就不批给我们这种 e-commerce。 所以我们为了要拿那个食品，就开一个实体店。然后开了实体店过后，我们就面对一个问题，就是只卖食品、只卖宠物用品就不够 cover 我们的那个开销。所以到后来我们就想了，为什么我们既然有了实体店，为什么不做其他服务呢？ Hotel 啊， grooming 啊，就这样延伸出来的。我这么一想哦，我觉得说宠物店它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它真的是让服务跟产品都在同一个空间里面，对，同时提供给客户，而且还可以有不同阶段的延伸。对，所以我们再谈回来，刚刚我们一开始 Ezek Idea 要做实体的宠物店的时候，你说是因为可能拿不到一些可以在线上销售平台销售的一些货品。对，嗯，那你们做了这个实体店之后，确实有帮助你们可以进更多这一类的货吗？对，嗯嗯，那个在 e-commerce 的销量也高了，提高了。哦，所以后来也有谈成一些协议。对，那可能在线上也能够进行一些销售。对。哦 ，OK， 你看哦，对于很多人来说哈，大家可能会认为宠物不是生活的必需品，可是对 Jack 来说呢？可能没有养宠物的人他不是必需品，可是有养宠物的人来说呢，他就是必需品，因为那些东西是一定要买的。比如什么呢？比如讲猫吃的食品，比如讲猫砂那种每天都要用的东西来的。所以其实需求量也很高，对吗？对。OK， 那现在你们的这样的一个客户的消费习惯，他其实在购买这些所谓宠物的日常必需品的时候，其实是在线上买比较多，还是会直接去到你们的实体店？现在的状况是线上买的食品或者用品会比较多，可是有些东西是线上做不到的，比如是服务 grooming 跟 hotel， 是必须要线下的实体店的。刚刚你提到的这个 grooming， 因为我有去游览过你们的粉丝专页，我发现需求其实也是很高。对，也是你们一开始在实体店推出的主要服务，对吗？对。这一块是不是已经成为你们店里面算是招牌的服务项目？对，因为 grooming 其实猫它是比较情绪化的动物，
所以很多主人呢，他们不懂得怎样去冲凉啊、洗耳朵啊、洗眼睛，所以就需要我们的这类型的服务。是的，我们理解到呢，其实像对有养宠物的这一些消费者来说， grooming 是一个真的很重要的服务。因为刚刚你说的，我也是有了解到，像我身边一些朋友，他懂得在日常生活中照顾，但是一些更细致的处理他可能不会。对，对吧？像你说可能清理猫耳朵啊。对，这个我看好像不太多人能够做得到。对，所以你们就提供这个服务。对，还有比如讲剪他的那个指甲。哎，对对，有些主人可能会觉得很恐惧要去做这个动作，所以这个也是长期性然后定期要做的，对不对？对。大概多长要做一次？有些主人就三个星期一个月，有些比较懒惰的就可能两个月三个月，都其实他还是必须要做的，还是有这个需求。对，嗯，理解。那我发现到在你们宠物店提供的服务里面，最近就增加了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服务，就是酒店。对，猫酒店。对，哎，谈一谈为什么会拓展这一个业务呢？刚开始的时候是还有，因为我的店是两层的，就还有空间，然后就想一直想还有什么可以做，就想了这个 hotel， 然后就开始做 hotel， 也刚好是遇到马来人拉亚，所以就在那个时候就住满整个 hotel。哇、wow, ，OK， 所以就发现到确实有这个需求。对，你看哦，我发现你们在这个所谓的猫酒店，就是 cat hotel 里面，你们的整个安排跟处理其实也蛮有趣的。像我看到有单人房，然后有 family room 这样的一个安排。对，所以你们是完全跟着猫的一个习惯跟生活的属性去做一些调整跟安排，对吗？对，能不能聊一下这一块？就是好像我们人住的 hotel 一样的，就是有 standard 有 deluxe， 所以有些主人呢，可能他养两只猫、三只猫、四只猫，所以如果那种三四只猫的呢，我们就可以放在那种大的房间，然后有些人就不喜欢掺在一起，他就可以住单间单间。而且你们还会提供让猫玩乐的空间。对，因为在猫的生活习惯里面也有这个需求。对，我们每天会定时一个时间放它出来，然后有专人在那边负责看着。那实际就是管理跟经营宠物店到现在，你觉得最大的心得是什么？就是猫这么样的一个宠物，确实在我们马来西亚的生活的条件里面，它的需求是越来越高，对吧？对。好，那当然呢，除了宠物店之外，我知道 Ezek Idea 还有另外一条非常注重在发展的业务，就是香水。对，哎，我其实一开始觉得很好奇，宠物店跟香水看起来没有太大的相关，但现在是你们主要的两条业务。对，为什么会做这么样的一个处理或者是安排呢？其实我们从做 e-commerce 开始呢，我们的客户群都是在马来人的，当我们转型做品牌的时候呢，也是往马来友族的那个方向去的。换言之，就是香水在马来友族的生活习惯当中其实也很重要。对，好，其实我对于马来市场呢是有很高的兴趣，而且在华人的经商的一个大环境来说，好像不太多华人的企业家会对马来市场有兴趣，或者他们可能有兴趣但不太敢，或者不知道该怎么样进入到这个市场当中。但是我们看到 Jack 呢在这个市场当中倒是做得非常不错，那这一块我们待会聊。好，我们先回到香水的这个业务上，聊一聊你们是怎么样进入到香水的这个领域的。从一开始我们做 e-commerce 的时候呢，其实这条线是做五金店的，可是五金店五金的用品呢它太过竞争了，然后我们就在 MCO 的期间无意间在脸书看到一个 OEM 品牌，所以了解过后我们就开始这个香水。所以当时候进入的时候是因为有个契机。对，那进入了之后呢，你们就开始去做一些研发跟调配的工作。对，那现在香水的这个业务发展到怎么样的一个规模呢？
现在香水其实它还算是 初期的一个发展，所以我们会开拓不同渠道，打造这个品牌，然后有比如讲 TikTok 啊、脸书啊、YouTube 啊，请网红啊，然后线下也会布局去做一些活动。嗯嗯，哇、wow, 哦 ，OK， 虽然是初创，可是现在有很清晰的方向跟目标，而且 Jack， 你们都很善用这一个时代的工具，哎，对，所以这个也是你在经商的这一条路上很重要的一个方向，对吗？对，善用现在的工具，你会认为说为你自己本身的业务能够做更好的推展？对，嗯嗯，比如说有没有哪个工具是你认为我们一定要把握的呢？我觉得接下来有一个工具就是非常的趋势来的，就它是马来友族大多数人都会看的一个平台，就 TikTok。 嗯嗯嗯，所以 TikTok 现在是你们会很积极进攻的一个平台。对，了解。说回到马来友族这一件事情，我其实非常的好奇耶，就你们一开始在设定你们的整个消费市场的时候，为什么会把这个焦点放在马来市场呢？有没有一些怎么样的考量？一开始为什么我们会做马来友族呢？是我起初的想法，就是因为马来人的那个在马来西亚的比例会比较高，所以一开始是有这个想法先的。接着呢？你在一开始认为对这个比例很大，市场很大，但我们都知道，除非我们从小生活在马来友族的一个生活环境当中，不然的话呢，似乎很多的华人企业家对马来市场的了解会不够。那你自己本身一开始认为，哎，这个市场很大，比例很大，我要进入，那你有没有做了怎么样的努力，或者你怎么样去了解马来消费者的一个消费习惯呢？一开始的时候呢，其实我 e-commerce 是做厨房用品的，可是呢，我们有卖100块以下的产品跟100块以上的产品，所以我们就发现到100块以下的产品呢，马来友族很容易接受，而且他们的购物能力很强，所以就开始延伸 hotel 跟香水那些，都是在100块以下的消费的。嗯，我有发现到你们的产品的另外一个特征跟特质，就是价格可能不会太高，但你们提供的服务是很到位的。对，所以这样的一个做法就比较迎合马来市场的消费需求，对吗？对。嗯嗯，所以你们现在也是跟马来市场是走得比较密切的。对。嗯嗯嗯，理解。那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你要虏获或者是要贴近马来消费者的心，除了价格之外，还有没有什么是特别要注意的吗？比如说像宠物店主要聚焦在猫这个宠物，其实我们也了解马来人也比较喜欢养猫，是这样吗？对，是的。嗯，所以我们的宠物店是没有狗或者其他宠物的用品的，只单单是猫而已。所以这样你就可以精准的击中或者是抓住马来消费者的一个需求。对，哦，我觉得这一点很棒耶。 OK， 那另外在香水方面呢，香水要迎合马来消费者的一个喜好，你们是不是也做了一些研究啊？对，刚开始我们做香水的时候呢，其实有很多种味道的，就是后来发现慢慢研究的话，马来的那个味道呢，他们比较注重重口味的啊，所以我们就慢慢从那种 light 或者淡的味道慢慢推出来。很重要，做自己喜欢的产品跟做消费者喜欢的产品，它应该是两个不同的区别， 对吗？对，这一块就应该有很深刻的感受。对，能不能谈一下这一块？就是我喜欢没有用吗？我本身要消费者喜欢吗？我们要卖消费者喜欢的产品，卖消费者喜欢的产品就要经过很努力的一个研究。对，然后要很努力的去了解自己的消费群众的喜好。对，我想这一个点又回应到我们一开始谈到的品牌建立。对，这就很重要了哈。未来会有怎么样的计划呢？宠物店跟香水的一个推展，它必然也是两条不同的方向吧。 对，宠物店其实我们转型过后做 hotel 跟 grooming 过后，
其实我们想到一个点，就是我们未来接下来会往 franchise 的那个路线去走，所以也希望帮助更多的人创业，自己做老板。可是 franchise 这一件事情必然也会面对另外一个程度的挑战， 对吗？对。所以你们现在有做一些调整，或者有做一些布局吗？对，有做这一些布局，就是在研究着怎样把它中央化，跟好像一个 center kitchen 这样。这一块在马来西亚的 franchise 的市场会有很大的竞争吗？会有竞争，也有很多，有几个大品牌啊。其实你是说在宠物店方面？对，宠物的。但你还是觉得进军这一个领域跟这个方向是你们现在努力的核心？对，理解。香水方面呢，有着怎么样的布局，或者是接下来想要做的事？香水其实我们一路来的理念就是我们的价格很亲民，然后你可以拥有低价格享用高级品牌的味道。所以我觉得它可以打造一个很大的品牌出来。而且再加上我们也发现到现在呢，如果是主要了解马来市场的一个香水的市场的话，也会发现说可能价格偏低的话，那整个品质方面可能也上不去。但是你刚刚想要走的路线是低价但高品质。对，所以可能就会跟其他的竞争者有一个很明确的划分。对，理解。所以现在这一个部分就还在努力当中。对， OK。 那当然我们看到呢，宠物店也好，香水的这个业务也好，我发现到你们最大的特点就是线上线下的业务是同时开展的。可是呢，现在我们看到很多人呢其实是会选择其一，可能在专注线下发展的时候，线上的就比较让它自由发展，或者是聚焦在线上平台的业务发展的时候，线下的可能就无心顾及。但是对你们来说，两条线好像都是同等的重要。对，会做这么样的一个选择， Jack 本身应该有不同的体会，或者是你有不同的理念吧？对，都其实打个比如，我们中华人吃的叉烧包跟 burger， 其实两个都有肉，但是如果我们要做品牌的话，我觉得我们要做 burger， 因为看到你的肉，你要突出不同的渠道让人知道你这个品牌。这个形容词很传神耶。就是说你不只要吃进去感觉得到，你在看着的时候，对，你也要已经有一个感觉，对，或者有个驱动力，对，你想要去尝试或者认可甚至支持这个产品。对， OK， 理解。所以这个是你现在想要走的方向。对，那最后呢，可能也是要先请就是 Jack 跟我们算是提供给我们现在的一些年轻的群体一些想法或者方向吧。因为你本人呢在经商的这条路上，不只是拥有多年的经验，甚至你有阅读，你有上课，经验也让你做出一个更好的判断跟抉择，我觉得这一点很重要。而我们也知道后疫情时代的这个时候，很多人想要创业，不管是年轻人，或者是现在正在打工的朋友，甚至是在年龄去到一个阶段想要为自己的事业转型或找到一个定位的朋友，人人都想要创业。那你本身在创业的这一条路上已经拥有那么多年的经验，能不能给我们一些提示，或者是一些建议，甚至是一些忠告呢？我觉得每个人的选择都不一样。如果你选择平平淡淡，那么你就选择打工；如果你不甘于平凡的话，那你就出来创业。虽然创业的这一条路上有很多挑战，但是你认为还是值得去闯一闯。对。好，非常感谢 Jack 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那当然呢，我们说上海名人坊呢，我们常常呢会邀请很多不同的这一些企业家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他的企业故事。而这一些企业故事不只是会帮助我们在创业的路上少走一些冤枉路，我觉得同时呢也可以丰厚我们的生命，让我们呢在商业的海洋里头，或者是在我们的人生路径上都有不同的收获。所以今天非常感谢 Jack， 谢谢。谢谢你。本节目非常感谢 MoveOver 友情赞助。
作为马来西亚第一个经济实惠的室内设计线上平台 Moveover， 自2018年成立以来，志在创造三赢战略，打造透明化装潢市场，建立室内设计师平台，保障消费者得到品质保证。预知更多详情，可以浏览 Moveover 官网 moveover.com.my。